Boston Dynamics 与丰田合作，联手推动人形机械人研发。机械人技术领导者 Boston Dynamics 宣布与日本汽车巨头丰田达成合作协议，携手开发新一代人形机械人。这次合作旨在结合双方的技术专长，以推动人形机械人在制造业、物流业及家庭服务中的应用，并大幅提升自动化作业的效率和灵活性。Boston Dynamics 以其开创性的4足机器人如 SPA 和 Atlas 闻名于世，这次他们将与丰田的自动化技术相结合，针对人形机械人进行设计和研发。这些机械人将具备更高的灵活性和智能，能够自主完成复杂的物理操作，如拾取、移动和组装，并根据环境变化进行及时调整。丰田则凭借其先进的制造技术和在自动驾驶领域的专业知识，为这些人形机械人提供了更广泛的应用场景。未来，这些机械人将被应用于工厂自动化、仓库物流以及智能家居管理，甚至有望成为高龄化社会中的一大助力，帮助照顾老人和执行日常任务。这次合作标志着人形机械人技术的又一重大里程碑。Boston Dynamics 与丰田希望通过这一联手创新，将人形机械人的发展推向新的高度，并进一步改变全球自动化技术的应用方式。